本节目由长安福特锐界独家冠名播出。咱们还是接着上回啊，这位呢也是当年你的同行啊，他是这个湘潭市歌舞团啊，湘潭市歌舞团，但人跳的是芭蕾舞，那是同行。对，但是呢，这个后来呢，他这个混不下去，就去日本歌舞伎厅了。对，人家韩庚呢是到韩国当练习生，对不对？而且呢，就是你算当年的这个老腊肉了，徐老师，是吧？老腊肉，老腊肉了。这个中国最后舞男，然后以歌舞伎为舞台，对，大舞台那是。那韩庚上次就说了，你这个已经年满33，34。我发现这个男人啊，他这个成熟的标志之一啊，就是他有自嘲了，他就有幽默了。所以呢，就是我就发现，我给你放一段啊，你在哪个节目里说的话，咱们来看看韩庚。作为这一个当红的小鲜肉，你应该多向我学习。是，小鲜肉过气以后该怎么生活？该怎么生活？就是这问题，就是你黑材料问题来了，就是你黑材料。哎，我想感兴趣的是，你下边的回答是什么？你怎么教今天的小鲜肉？嗨，你要说这教怎么会教？其实。很多人就是说有前两年嘛，我一直在拍戏，完了有很多的一些公共的一些宣传啊，包括活动啊，我很少去，因为我一直在剧组。所以呢大家在比如说微博上啊或者其他电视上很少见。对。所以觉得说哎你有过气了你已经什么那个没有以前那么红了，现在不红了。其实我一直在努力，一直在拍戏，跟着我自己的节奏在走。对。哎，这个问题我就挺感兴趣，因为我现在发现呢，就是外人对你的评价和你自己的，咱叫一个词儿叫心路旅程嘛。反正我自己经常发现呢，就很不对位哎。比如说，有的时候全世界的人都觉得这小子现在惨了，那他现在肯定特拧吧，太颓废了吧？你是在讲自己吧？但是呢，就是这跟我当时心里的感觉又很不一样。所以我觉得对韩庚也是这样。你看他既然自己就是挺大方讲，就是你看，往往有人说，你看他最近拍这个前任三。好家伙，票房之上20亿，外界看就说哦，你看曾经被人说过气了，曾经什么沉潜了一段时间，现在感觉韩庚又回来了，又翻身了，又翻身了。对对对，对这个评价你怎么想啊？其实就是很多呀，就是我以前在出道的时候，很多比如说有很多的粉丝，他们会把你想象成他们心目中的一个偶像，我心目中什么样你就得要什么样。对，就把偶像呢，把这些歌手呢，变成他们心中的一个小宠物，完了，他希望跟着他心中的节奏去走。其实呢，我的节奏一直是跟着我自己的节奏，一点一点再去工作，去努力。如果要是真的要像他们想象的那样的话，那我节奏就乱了，有可能会不是现在这样。对，哎呦。那小木呢？小木来自日本娱乐业，可以谈谈这个偶像工业。哎，我就问问，他们说日韩啊，到底是日本学韩国还是韩国学日本？那当然是韩国学日本嘛，当然是韩国学日本。那时候我记得30年前我还在深圳的时候，所有看的杂志，不管是服装、发型、音乐，都是日本来的。所以那个时候，我记得我30年前正好今年的2018年的2月26号，我就去日本30年。我到了89年，88年是韩国有那个奥运会嘛，对吧？88的烟，对不对？然后那个时候韩国还没有服装表演，
没有秀的，没有两季的表演，只有东京有 Tokyo Collection， 那亚洲只有这么一个地方。所以从时装也好，音乐也好，包括艺人，特别日本那些培养女孩子是专门女孩子的，比方说像现在 AKB， 嗯，如果像培养他们这些小鲜肉的，那就只有是杰尼斯事务所。杰尼斯事务所，我儿子就被杰尼斯选上了。但是他妈妈就我前妻啊，日本的妈妈啊，老婆说，对他家好几个老婆的啊，对，就怕他呢被那个老板就是搞性侵犯啊，就等于你儿子现在在日本也是做这个议员，小议员，小鲜肉，他，哎，咱们可以看看他儿子是不是鲜不鲜啊？哎，咱们看看。啊，这个是已经21岁了啊，这他儿子，再看有特写吗？嚯，哎，帅，哎，1.83米。对，好高，大学毕业工作，你这比你高2厘米是吧？3厘米，3厘米，哎呦！对，他把杰尼斯选上以后，就当年想考虑到他的形象，再长大不会怎么好漂亮，所以正好呢 ，NHK 就选童星。他是不是看了爸爸？看了他爸爸的？看了。不是，他有很多选明星啊，一般不说话，一定看爸爸妈妈的。一般选明星啊，先要采访你家人的嘛，对不对？对吧？看到他呢，对吧 ？NHK， 因为我的出现，看到他将来，对，看到，因为我的出现 ，NHK 把他选上了，然后做了2年的童星。徐老师，你是研究语文的，我问问你啊。这个词儿啊，现在的含义变得复杂了。嗯，刚开始大家都说小鲜肉，小鲜肉，但是到后来，你比如说有的，你像冯小刚导演就说了，说这是这个一些女人叫人家小男生一个不好的一个调戏称呼，调戏的意思。说这个小鲜肉，而且你注意到没有？就在这短短的时间内，这个小鲜肉的语义啊，慢慢也在变化。现你比如说现在我都不明白，比如说有人要说你是小鲜肉，你还爱听吗？我 OK 啊，都可以啊。但确实我觉得小鲜肉这个词也是一个网络的一个用词嘛，但是它也是在一个年龄上的一个怎么说，一个衡量年龄的一个东西。哦，那你觉得你现在还鲜吗？我也算表面上我觉得还好。保鲜，保鲜，你现在保鲜。哎，徐老师，你觉得这个称呼你怎么看？我觉得是女性崛起的一个矫枉过正，女性是自嗨吗？哎，就是小鲜肉啊，有些人误解了，就是只讲年轻的演员或者比较性感的，不是，它基本上在中国的语境里边是特指男演员。你要叫一个女的叫小鲜肉呢，没有吧？侮辱性，就带侮辱性了，哎，性骚扰了。对，但是男的呢，不怕骚扰，男的不怕骚扰，脸皮厚。男的呢，又这个女的呢，而且呢，故意用那些极端的词来显示，因为女的现在好像很多人讲，你看你节目里也讲过，女色的要求夸张的很厉害，对不对？讲看看男的的，对于男的的相貌好像很讲究，女的追男的很夸张。其实这些呢是长期以来因为男性中心主义，男的追女的成为一个社会定势，美少女那是一个社会定势，现在呢是一个反驳，反驳的时候凡事矫枉过正嘛，所以用了一个小鲜肉这个字。仔细这个字严格讲来当然是不尊重，当然是待遇你想把人家称之肉，这个本身就不大准，但是男的接受无所谓。你要这么叫我，我觉得骂我。对对，至少我年轻嘛。至少没问题，至少我现在叫我是腊肉啊。你要我就是湖南腊肉。这腊肉啊，这越嚼越有味儿，你得这么叫。这就是你对自己未来的考虑是吧？腊肉也可以有非常复杂的含义。所以咱们还是叫学名啊，叫偶像。我跟这个韩庚、小木这么一学习啊，我才弄明白。徐老师，你知道偶像，比如说在日本或者在韩国哈，他这个意思跟我们有点微妙的区别。这个非常，他是一个职业。比方说啊，如果我没理解错的话，比如说在日本哈，好像分几类：演员、歌手、偶像。这是三个不同的职业，据说好像演员还比较牛，还在排上，就是说你是还有个体育明星啊，还有个体育明星，你知道，就是说你是偶像的，这是一个咱们觉得偶像像个神一样，是个多伟大的称呼，他不是，他是一个职业，就是是吗？哎，你比如说你说韩国这个练习生，他的这个培养目标是不是就是偶像制造工业？
对，是偶像，它是比较全面。比如说韩国呢，现在培训就是非常全面的，歌手、主持、演戏、语言，还有偶像。你看，就是说这个偶像跟前面，他可以不唱歌、不主持、不演戏，他就成为偶像？那现在不行，现在肯定是不行的。我理解是，就是通常我们讲一个演员，你可以走实力派，你可以走偶像派、偶像对面就是粉丝。它是文化工业的粉丝现象才需要偶像，对，就我觉得是这样。这个我们都喜欢演员，迪尼罗，我们喜欢啊，那个著名的演员，以前我小时候我崇拜赵丹的，但是那个时候我不是粉丝，我觉得粉丝是不大看内容，反正这张脸我就无原则的跟着他去，永远跟着。你像他呢，他就跟导演讲。我就是你把我打碎了都行，我听你跟那个李玉导演讲说你把我打碎了都行，我就是想做一个演员。可是你架不住呢，尤其是那时候你从韩国回来的那个时候，哎呦，他那你不能不承认你就是偶像，对，偶像团体嘛，对啊。现在有句流行的话嘛，就是说已经有颜值了还想做演员。如果你演戏唱歌，你做得出色，或者你天生条件好，成为人们心目当中的偶像，我觉得这个是他的原因。你那个就原因，问题是现在有很多人他不学别的，不是，他就专门做偶像。所以我说为什么他起源于日韩的一个系统啊，就是我才知道，就是说偶像是等于是艺员里边的一种，你可以做演员吗？你选择，他选择做演员，你可以做歌手，但你可以做偶像。偶像也不是说不会啊，对，唱歌、跳舞、表演，你可能都会。但是我听说，你比如说在韩国，他比如说有些演员，他可能是大学表演系，学出来的，他去演戏。但是呢，你要是这个偶像呢，好像大多都还是这种经纪公司。对，有的选来的。哎，那你说这个你怎么理解，就韩国人说这个偶像就是有一大帮粉丝粉你的，这算偶像，就是长得好，长得又好看，会跳，完粉粉嫩嫩的，完了有一帮的粉丝，这就是偶像。不就是你当年吗？就是我当年就这样。哎呦，你知道我那天在 YouTube 上我看了一段咱们这个韩少，他现在啊就完全是男人范儿了哈。他那个时候啊，我觉得真是个花样美男，就那个头发染的花样男。后来我问他，他说头发是粘的，对，接上去的，粘成那样的。哎呦，然后那真是长相啊，那就叫秀美。他主要脸小，秀美，而且呢，你看他现在说话就是挺自信的这个范儿说。我看你在那个时候在韩国电视上说话，甚至你能感觉到一种害羞。哎，我虽然是男的，我都激动，我不是，我你不小心，你不小心，不小心，我能理解，我能理解。没想到你还有这方面的潜力，哎，徐老师，就是说。过去你知道，就说这个在古希腊的时候就讲啊，叫美少年，像苏格拉底啊这些哲学家啊，他经常跟着他游学的一个学生，往往是一个老人和一个这个美少年，就人类对美少年的这个欣赏是自古就有了，而且美少年在水里看自己的影子，最后自杀下去，这是人类精神的一个非常重要的元素，自恋。就是男性的这个自恋。你觉得啊，韩庚，我问你，水仙子，我问你一个可能有点敏感的问题，就是说，要一个男孩子他那么美的时候，美少年的时候啊，他会不会觉得自己，比如说找女朋友的欲望就不太强了？他要是有很多粉丝的话，也会有啊。我觉得这是人的一个生理需要嘛。啊，实际都是一样。他们最近日本的中年妇女追一个滑冰运动员。对。对不对？追一个男生，很漂亮的一个男生，羽生叫羽生，羽生结弦，哎，脸小小的，羽生结弦，哎呀，身体就像个女人一样的，对，但是世界滑冰冠军，花样滑冰，那个就是体育偶像，对，体育偶像，而且她长得真漂亮，长得真漂亮，就是说，哇，那一大批的，每次她滑冰完了以后丢下来的那些花了，跟那些娃娃了什么。灾难啊，他们说工作人员清洗都没法清洗，整个厅都是。那你是因为不愿意过这样的人生？因为我本来我最早我去韩国之前，我就是对这些艺人歌手啊韩流是不感兴趣，特别不感兴趣，完了也不唱歌。但是真是有一个凑了巧了，就是他们过来去选人，就把我选上了。选上之后，那我就说
去那边也不用花钱，每天那个每个月呢给你零花钱，这样我还能说赚点钱给父母这样。啊，我就想那一定那就把它做好，就这样就变成了艺人。其实我对这个东西不是那么很感兴趣，但是你看他却吃了很多那个苦。嗯，这上次不是还当然也尝到很多甜。他上次说什么来着？就说你在韩国做练习生的时候，你都从来没让你妈妈去过韩国。嗯，没让我妈妈去过，因为我不想让我妈妈看到说那时候的一个生活状态，还有每天的工作状态。我是2009年从韩国回来以后，完回国发展，完了过了有一段时间，有一个假期，我就带着我妈妈去韩国去玩了一趟。完就给他介绍，这是我以前住的地方，这是我以前的公司，我每天就这样来回走来回走，就是两点一线，其他地方没有去过。那他呢？啊，他就是其实挺又跟我说，我说你那个你以前从来不说这些事情，那你现在才告诉我。他看完这心挺酸的。这东西算不算有点压抑青少年人性？就是，但是你从另一方面来讲啊，他又是训练出这么一帮孩子。就是你比如说咱们这儿有去那儿采访的，嗯，好家伙，你一看比如说可能就是个30平米的这么一个四面都是镜子的那么个舞蹈教室，然后呢就再往里头看呢，洗手间厨房就都在一起，就等于说几乎你就是封闭在这么一个空间里。但他们确实在训练的时候不能拿手机，手机全部没收。嗯，对，但是它是一个有点军事化管理的一个。那他都练什么呢？舞蹈、声乐、语言，还有表演。每天8小时就都是在干。几乎就是这样。但是他们有假期吗？假期就有星期天。多大年纪的这些学生？一般也有小孩的，也有小孩大概是在十几岁。那他们就没有正常的学校教育了，数理化这些东西怎么办？是这样，就是说有很多的孩子先去上学，在上学的空的期间，比如说假期，到韩国来训练集训班。对，但如果要是学业完成了之后，他有年纪比较大的一些练习生，你就可以长期在一个月两个月就是在这里训练，或者是2-3年这样。还教做人吗？说话、尊重、礼仪都要。比如说什么礼仪啊？就是你见到必须得要去打招呼，你好，工作全部结束了，大家辛苦了，再见。哦，好像还有见到这个前辈。对，见前辈也要去尊重的一个礼仪。在日本啊，在日本培养一个艺能人或者是造一个星，其实都不是，首先是公司去招他或者去考试来的，都是自己从小就开始自己家里掏着钱，觉得啊，咱家小孩可以发展，眼睛长得大，或者叫脸白，或者形象好，可以有培养，自己掏钱去报名。全日本叫国民性的，像你像那个安室奈美惠，安室奈美惠，他的妈妈把他捧出去的，他自己小孩他完全不懂。就像我儿子才10岁，他妈妈就跟他这去报名，那报名，他自己也不愿意。哎，结果有一次他考上了，哎。就是这样，都是自己先掏钱，然后再被人家选上这样的。你看那个，像我们公司很多的一些小孩出来以后，都特别有礼貌，完了也特别听话，完了很多我一些朋友呢，就说：“哎呀，我的孩子也想放人家好好的训练训练，把他那个爷爷听听话。”所以你看这事儿的，就是你可以有从很多角度看。你比如说，我就有一次就是听崔健，我记得就是说。说这个日韩的这个东西，他们就是消费亚洲这个年轻人的这个身体。说这个孩子，你比如像你们这做练习生的，最初吧，没有你个人的风格可言，就是这经济，我设计你唱这种歌，你就唱这种歌，你不能说我创作了一个什么。但是你像这在崔健他们看起来，这怎么能够压抑孩子自己的创作个性呢？他怎么对啊？他怎么不能自己创作自己的风格呢？但是呢，这是最有效的，你听他的话。确实最大概率的你能成为这个偶像。就这样，就是说前面呢真的是他给你塑造这个人物是可以成功的，在你成功之后呢，你有一个个人的自己的一个个性，你想去做什么音乐什么，再从另外一个公司再去培养啊。你假如说100个学生成功的比例会有多少呢？你看像我在韩国训练培训的时候，一共有16个人，但16个人还是17个全部出道。出道的意思就是你听他说一个词儿，都成为艺人了。
那就意思就是自己能挣钱了。对，就是已经那个成名了。成名了是不是自己就赚很多钱了？在韩国呢是比较难的，因为是韩国是公司为主，你比较分的是公司分的比较多，艺人很少。但中国恰恰相反，中国的艺人是赚的很多，公司很少。所以你就回国了？也没有，其实，确实就像你说的，绕进去了。我瞎说的，瞎说的。其实就像你说的，就公司来把控你所有的形象，就你想做什么，他不会让你去做的，他会把公司的一些利益、组合的利益来放在前面。但是我更多，我还是想，我想做演员，对，我不大想去再去。你说我在三十岁，我还是在组合里蹦蹦跳跳嘛？我有我自己的想法。没错，所以选择对的。对，完我就跟公司的高层也聊过，但是没有用，所以我没办法，那我就回国发展，我去做演员，我去做其他的东西。你不需要你不需要粉丝的吗？需要粉丝啊，但需要粉丝，但肯定说不能说让粉丝的很多的一些东西来绑架你的人生。比较有意思的观点，学术界一直讨论的，就是说你要让我们看美国的电影啊，极少有非常漂亮的男的成为一线男演员的，你去数一线男演员啊，基本上长得然后汤姆克鲁斯也是属于偶像的，汤姆克鲁斯已经算是非常偶像了，但是他个子也不高，对不对？唯一一个比较漂亮的就是后来他演了一个什么 Texas 卖药帮人家医艾滋病的，自己瘦成了鬼一样才得了一个这个奥斯卡最佳男主角，之前他演靓仔一路都没有。对对，小李也是啊，那欧洲也是，你看法国最大的明星以前是那个大鼻子，那谈不上很好看吧，西班牙最大的明星这个老演反派的，对不对？偏偏就是韩国跟日本，就是出现这个漂亮男生的，东亚。哎，小木，你对这个事儿怎么理解？因为我自己儿子经历过，所以当他在 NHK 做完节目以后，他到底是继续跳舞做艺人，还是去读大学去参加工作？这一点我跟他妈妈是完全不对，完全不同的道理。所以，实际上日本，他刚才说他是17个人，17个都有名，对不对？但日本是全民去报名的，从小学开始。但是一个，如果刚才徐老师问的那个问题，100个里面有2-3个人能真正出名，那已经很了不起。但如果是被杰尼斯这种公司找到了你，有30个人里面，那15个人出名，那是肯定的。开始条件对，那就不一样，那就经纪公司不一样。还有一个就是，现在我们韩少也存在这个问题，对吧？从小鲜肉开始，你怎么样与时俱进的，在持之以恒的保留以前的粉丝，再加新粉丝，你不能老是鲜肉呀，对不对？你要演员，就日本很多有名的，包括杰尼斯出来的很多会主持，嘴巴讲得溜溜的。学习学习了很多东西，脑子里面进了很多东西，就像你这样真的会看。所以红白歌星大会全是他们这些演员在主持，不是你是专业的。所以当演员演电影演电视剧，当演员然后50岁还不结婚，就为了粉丝。所以这些他们很努力的。韩庚也是考虑到将来结婚的问题，我还好，不会去太去避讳，我要该结婚我就结婚。你当时的时候有没有觉得特别别扭，就是他这个打造你的这个要求，对你所有的要求，你还是选择我就服从，这对我有好处？先是服从了，就是刚开始你得去听他们的话，乖乖的去训练，把你打造以后，但是确实你从来没有做过艺人，突然有那么多的一些粉丝，或者突然有一些那么多的商电视，就会有一些不行，因为你没有生活，你去哪里你都不方便，对，慢慢这些东西你就接受了。我能相信他作为一个外国人在韩国那个地方生存，其实跟日本一样的。我倒不是想教我自己啊，就他作为一个艺人，又不是母语，又不是韩语，对不对？跑到一个国家，在那个环境，所以他不愿意让他妈妈去看，就可以可想而知，就是你就是本国的一个人，作为一个艺人训练都是很残酷的。韩国也是这样，打人骂人，日本也会的。不，我听说韩国这个练习生有的还打呢。打。如果我们的以前的一个声乐老师。那时候我们那个很多人就是站一排，完了就开始唱，如果唱的不好，完撅屁股就是打你屁股，真打。你给打过吗？我也被打过。他们是很厉害的。对，那他男的还好一点，女的你稍微你真的成了大人以后，饭局酒局必须去的。我在韩国我就经历过。
我带着日本的一流的设计师，是吧？我们跟韩国一流设计师去沟通的时候，哎，那些模特艺人全来陪的，这是他工作。不，所以不是前些年韩国有一个有女艺人什么自杀的，对，最后爆出来就是因为要陪着经纪公司的大佬们去陪酒嘛，嗯，是吧？哎，这么说，但还好我们没有经历这些，男的还好，对，这男的好一点。其实呢，这也是由来已久，也是传统。中国过去梨园子弟啊，也都是要吃很多皮肉之苦的。但不同的是，梨园子弟最后练出来是，我们看来是真功夫。嗯啊，你成为一个啊，你这个传统里边是一个传承，而偶像呢，它是包装的成分多啊，这个才是不同。人设。你看我以前在学习舞蹈的，对，学习舞蹈的时候也是像像徐老说是那个梨园的那种，也是打，也打，对对对。我们在踢腿时候去练舞蹈踢腿，他拿棍子这样。他而且很理直气壮的，他说我为了你好啊，否则你老做什么？不，这个有些行业很特殊，据说这个就是小孩练跳舞啊，他有些时候就得打。比如说什么下叉的时候，对，他就是一屁股去坐你啊，对，老是搬腿，他不那样，都哭过。但是不知道怎么样，你对于这种梨园啊、跳芭蕾啊这种强行的训练，我们相对来说比较能够理解。嗯，可是你为了做偶像，脱手才被打，我这个就觉得这个有点。不，他你像你说这个做偶像，他除了这些跳舞啊、唱歌啊这些训练之外，你要为了这个做偶像还要有些什么？就很多，很多的清规戒律，是不是？很多，就比如说还有就是说话采访，比如说我们人比较多，谁回答什么问题，谁回答什么问题，你只回答这个问题。哦，这都是分好的。分好的。你当时负责回答什么问题？感情问题。我也忘了说什么。哎呦，真是我觉得我上次在那个 YouTube 上看见一段，他那个当时在那儿，他就是说韩语，我就感觉到挺不容易的。他那个组合别的都是韩国孩子，他呢笨直呵呵的就得学这个话，但是他有一个，他靠这舞蹈把他们给震了。我看你们那节目，就是说哎，这个什么原来是学中央那什么学民族舞的，说你来给我们来，哗，他给他们来个藏族舞，把那帮韩国人看傻了。然后就是说再来一个，来个苗族舞，哗，打着旋子给他们跳一个。哎，那我看把他们给震了。这个技术含量比较高的东西，还是专业出身吧。但是徐老师，你刚才讲的这个让我觉得也挺有意思，就是说这个东亚呀。他这个偶像工业或者说这个培养的这个小鲜肉啊，是好孩子的形象，你发现没有？这个东西，孝敬父母。哎，这个东西就很，你要讲深了很有意思。你比方说，在西方，好莱坞啊，他有一种形象叫 bad boy， 就坏孩子，坏孩子，坏孩子。你看，反叛型的。你要再讲深了，你比如说，你看西方人讲啊，人之初性本恶。对吧，他们就觉得哎，人是可以有恶的一面的，对吧？但是你看东方的，尤其是你看韩国，就是中国的儒教嘛，这都有关系的。就是说我们曾经觉得，你要有些人会觉得说，这孩子这么教育出来都是像被机器流水线上制造出来的偶像，人的个性产品对，人的个性在哪里？可是呢，这也有另一些人认为，就是说假如他们作为中学生的偶像的话，那么某种程度上打造出来这么一批乖孩子，他们这懂礼貌，见到长辈很尊重，见到粉丝很友好，你觉得他是非常受约束吧？可是好像从某种社会的角度上说，孩子们有这么一个好孩子或者乖孩子的榜样，他是什么坏事吗？表面是心灵鸡汤，实际上是毒药，因为他们很崇拜这些人的形象，但是他们很快就会在八卦杂志在什么地方知道了他们的真实故事，就怕崩塌。其实这个，所以呢，那些年轻人，你说学这种偶像长大以后，等他一独立思考的时候，这就表面心灵鸡汤，实际上毒药。其实他还有两面的东西，他也就像徐老师说的，也是毒药，也有可能就是说你打造出来这个艺人他有影响力。比如说在公益上，你觉得你每年，对呀，每年很多的粉丝你带领他们去做一些公益的事情，你每年你看到一些照片啊，或者其实你也是觉得是比较有，不，等到他长大了，这些粉丝以后长大了，他留下来的是当初自己年少时候的浪漫的情绪，这个是我少年时候的偶像，
他不会记得这个偶像曾经怎么孝敬父母啊，怎么五讲四美啊，宣传什么世界和平啊，这些东西他后来都知道，这些不重要。但是他保留的记忆是他年轻的时候，他那个时候那么痴迷，把他的画像贴的整个房间，做一些可笑的事情，哎，做一些可笑的事情。还有一条很重要，就这个你刚才讲这个小鲜肉文化哈，虽然它是亚洲的一个特产，中国也受影响嘛，但它其实随着历史在变化的。我跟你讲最简单的概括哈，在60年代甚至更早的时候，中国的一流的演员啊很多都是靓仔，就非常漂亮，你能数的哈啊，赵丹了，孙道临了，王新刚了啊，什么就是这一类啊，就是就80年代时候小鲜肉是唐国强啊，对，但你听我说下去啊，到了80年代啊，这个形象就被抛弃了。那个时候整个一个这个审美的潮流啊，就是反这种奶油小生，对，高仓健出来，对了，就是这个日本演员高仓，所以在80年代他叫生得好，他你要是现在你这个长相，在80年代的时候，你看唐国强就演了个小花，后来还得转型，那个时候你看就姜文他们才是吃香的，整个80年代的明星里边，就按今天标准讲的小鲜肉，屈指可数，整个社会崇拜的这种。啊，我们讲学海明威胸口贴假毛的那种，贴胸毛要搬啊，就是要搬酷，就那个整个80年代这样。但是转到了新世纪以后，小鲜肉重新吃香了。90年代就是偶像了，哎，对，就是偶像出来了，就是文化工业商品化，主旋律退下去了。但我不太不知道，你像那韩国他做的这种这个男孩子的这个偶像啊，他强调不强调所谓传统上讲的男性气质、男子汉气？这恰恰相反，他们很多都是花美男。对，这东西真是有时候也令我叹为观止。我呢，就是我第一次见着这个啊，就是在一个这个国内的一个机场。我到今天也弄不清那是哪个明星，你知道吗？就是我一进机场，我说哎，这是出现什么事件了哈？对对对，半个机场大厅都是这个女孩子。全大的全没见到几个男孩子，我那得多少人呢？我也不知道几百上千呢，半个机场大厅。然后说等谁呢？等他们的一个偶像。后来呢，正好这偶像跟我坐同一个航班，你知道吗？为什么我从头到尾不知道这是哪个偶像呢？哗来了一波人，哎，这个人呢、啊、这儿戴着黑口罩、墨镜，戴着套头，你完全看不见他呀，我不知道他是谁。然后就在那儿 check in 办这个登机手续。哎，我发现他们自有他们的这个玩法，但是哎，女孩子们也很有秩序，也没有说上去怎么怎么着，就哈哈哈哈就这样的。然后呢，好像是有一个代表，这个代表呢牵了一根恨不能有100米长的红绳，就是这些女孩子也没有破坏机场秩序啊，一头拉在这些女孩子方阵的这手里，一头呢他可能就跟他的经纪人有这种接洽，然后就说哎安排好，然后这个偶像呢就把这绳抓住，我说这叫一线牵了，你知道吗？挂着100米还有这这叫红丝线，他就抓着最后呢啊他也很酷的啊，就招个手就进去了。进去了，那绳不能再牵着了，人家机场那个安检也不让，对吧？然后飞机飞上去，绳一撒手，这女孩子开始唱起来了，不是唱什么呢？就是千年等一回，等你回来呀、啊，就那意思，就是说等你唱这么难听，不当然是我了，就哎。飞机他就坐我后边，你知道吗？我说这是谁这么火呀？谁呀、啊哎、我不知道啊，就蒙着脸呢、就是对，这有多大成分是经纪公司策划的，他刚才讲的这个里面还是完全自发的，就是我觉得像是就是热情。哎，你当年碰到的粉丝能到什么规模？我估计不会小于这吧。也差不多也是这样的，就是我们一出机场真的很难出机场，那时候呢，你开演唱会的时候，那个粉丝们会比如说把票全买断，还是会怎么样？很难买，因为我2015年的时候我去开一个演唱会，我是免票，我想做一个不一样的演唱会，反正大家就站着把它做成一个 party 那种的演唱会，但是他们是免票的，只能有限的，有1000人只能有1000人进，其他人进不了。但是那个票呢，他们就会去炒到10000多、3000多都有。我天哪！但是有没有碰见那种不理智的？
也有。哎，我上次碰见一个，就是不是不是我碰见你，我听你说，嗯，一个是上来强摸你的还是怎么着？有强摸的也有，但是一般都是没关系的，女的亲男的就没啥关系。你不知道最心酸的，你还是老艺术家，你知道有一次我到长沙，我跟正好跟一个老艺术家是吧，表演艺术家同机，你知道吗？然后一出去呢，咵两排他的人。老艺术家脸上还有点羞红，还在羞红，说你看看，他们都知道了。结果我陪着他一起走过去，没有人有反应，原来是等着我们后头的那个老艺术家心酸呢，然后发表了一通对社会现在的感慨。但你们现在这个粉丝文化，这真的是从日本来传过来，从日本完到韩国到中国就开始有这样的一个叫粉丝文化，还有一个粉丝俱乐部。还专门有粉头来去管理这些粉丝，怎么去给艺人去什么应援呢，或者等等。他这是为了日本的，其实他们这样做是制造，就是为了商业。对，其实也是一种经济活跃经济的一种方式。因为年轻人你，不能老让他在家让他去消费，所以你就买票。就买他的书，买他的那个小新，就是周边的品的一些东西，那碟啊，或者是照片集，这些包括他的每一次，他们可以在夏威夷搞一个活动 ，SMAP 就是木村拓哉，全部的几千人跑到里面去坐飞机。你说这航空公司就挣钱了，这就是粉丝的一个经济。所以日本在专门研究这个，所以这么几十年来，特别是近代社会以来，对吧？男的有男的组合，女的和女的组合，不断的有新的出来，它就是一种经济。你比如说我们那个时候，教育的是崇拜科学家，是吧？崇拜太空人。陈景润。哎，你反过谁啊？你小的时候？我小时候还真没有。那环境不一样。你没有特别想当的那个谁吗？或者看到谁，你觉得哎呀，我好想成为他？以前我是想当军人，啊，你父亲就是军人。对，以前我很想当军人，到现在就是没有像以前的那么，那样的想法。对，有英雄主义的东西吗？有一点，就因为我爸爸是军人嘛，完了我爷爷也是军人。哦，所以你就到韩国接受了军事化的训练。就是你说这个比如说像这种粉丝啊，我就是说啊，他每个人都有自己粉的啊，那么如果说这个偶像是个正能量的，他导人向善，然后另一方面呢他倡导咱们理性追星，那这个共谋怎么样呢？对，我这次在来这里录节目之前，我在我的那个朋友圈里发了一条消息，我有一个四川的一个是我的一个读者啊，他让我转告给文涛先生，他说他已经看了你十几年的节目，他就是你的粉丝，你说你这个怎么理解？你不是偶像？我不当然不是了，你当然是偶像，也是某种意义上的偶像，你是文化型的偶像。偶像不，我觉得不一定就是少男少女小鲜肉才是偶像，很多种类型的，那你就是偶像嘛。行，一样的，我会带着红绳去四川的。OK， 哎，但是我特别感兴趣的，毕竟就他算你算过来人，你经历过那么一个就所谓叫小鲜肉也好，还是说青春偶像也好，那个阶段真的就是像咱们一开头说的问题，你作为过来人，你有什么体会？人家还没过呢，人家还是偶像呢，你老提醒人家过来人，过来人。不是你觉得你现在还能叫小鲜肉吗？我现在已经不是算小鲜肉，因为现在有很多的一些新人，真的年龄很小，长得又好看。但是他刚才说了嘛，你要称他小鲜肉，他还是开心的。很开心，可以啊，我也觉得可以。我说人家要叫你小鲜肉，你也开心。当然了，你叫我腊肉，我都开心了，至少还能吃啊。再老点就成肉干了。就是说，一个人啊，我觉得一辈子经历过这么一段时期啊，也是万人当中没有第二个的这种境遇啊，你觉得人生中有这么一段经历，它给你会带来什么呢？是带来心理不正常了，还是带来什么了？我觉得会带来一些，确实跟普通人是生活上会有一些区别，但你在生活的那个有一些，我是比较嫌麻烦的一个人，就比如说去接机啊，人太多了，我是不大喜欢的。
对，我还是希望说，哎，你别过来接我，还是那个别过来那个去接机，因为你拍照片会影响到其他的客人。我是有点怪，英文的说法是 enjoy it, but don't get used to。对，我也想有一个很正常人去逛街啊，去吃饭啊，或者正常人的一个，但是你没办法，你要去有一些代价去。就是你可以享受，但不要习惯。反正比如说，我是有一个这样的一个心理状态，就是刚刚出道的时候，一直就很火啊，或者很。全球都在跳这个舞蹈啊，那时候我就觉得我的心里面我觉得哎呀我是一个明星啊，就是很多东西会把它怎么说，就是很高傲，对，它是那样的一个心理状态。人会变得得意忘形吗？得意忘形会有这样的一个阶段，但后期呢你就觉得会慢慢把它去看得很淡，就我要知道我要做些什么了，就会把这些东西呢重新再审视自己。但是你就说你会不会就说像这个仙不仙呢？那对啊，那你经过了那个阶段，但是不断的又有新的小鲜肉出来的时候，你心里会受伤吗？不一样，不，我觉得我是觉得是不一样。我觉得你重新出来一个小鲜肉，也是很好，因为你有不同那些新人出现，你才能说把这个东西能做。鲜肉行业一直持续发展。对啊，你不可能，这个承受能力应该有的。对，你不可能，你一直都是在那个地方，而且主要是还是可以转型的。对，所以咱们的鲜肉真是成熟了，能站在整个行业的高度来关心它的健康发展，是吧？光靠我一个鲜肉是不行的。但是你看，我现在我们公司也是在继续培养鲜肉嘛。哦，对对对，你这，哎呦，你这找到根儿上去了。对，将来他现在学生都带着对他的崇拜进他的学校。我跟你说，他叫什么呢？就现在还有一新词儿叫斜杠艺人。斜杠，你说他是这演员，这个歌手，偶像，赛车手，老板，他是就是厨师，好像还有就是他是多方面的这种发展，所以我就很感兴趣，就是说咱们这辈子是没机会了，对吧？就是说像你这个当这种偶像啊，你有机会，你身在福中不知福，这个注目的中心的这个时候，这人怎么能冷静下来？就真的会觉得自己啊。异于常人了吗？我觉得会有一些瓶颈期，那种瓶颈期会审视自己，因为我朋友啊，身边的朋友就觉得跟我聊过一次天，就是之前我很膨胀的时候，就我朋友说，韩总，我觉得你跟以前不一样了，就是你跟我们越来越远了，我们说话或者是怎么是感觉不是一类人了，就让我很讨厌。我的朋友怎么跟我说的？啊，那当时我就觉得那是好朋友，对，真有啊，这是。就当时我就觉得啊，我是会有一些问题，那我重新再去审视，跟他们去重新再去一个，以前的方式来去接触，我觉得哎，很开心，很轻松，很多东西也放出去，我觉得会让自己更开心，你就知道更明白你自己要什么。你们做这些很好的积极的心理调整，这是非常可贵。但是客观来说啊，其实人呢、啊、是很难下来的，人到了一个什么程度、啊、对，所以他就一直会记得这个程度。就是说将来你发展了或者是变化了怎么样，总而言之你会记得这个程度。其实人是很难往下走的。对对对，我就是想问他这个，就是我觉得就是说、很难的。这人呢、啊、真的是你曾经被捧到那么高啊，万千人这个敬仰，那会不会实际上会变得就一方面是可能很骄傲，对吧？哎，但是另一方面呢，会不会变得就缺乏安全感？就是哎呦，我是不是我那段时间真的是极其没有安全感。我就觉得说，如果我一直都是这样的状态去生活的话，万一有一天我不出名了怎么办？但是没关系，房子还在。所以我那时候我一有钱我就买房子，一有钱买房子。所以到后面呢，我的一个方向和想法还有一些梦想就变了，就是变到说，我以前在韩国学了那么多的一些学了那么多东西，包括培训的一些很多的一些系统，怎么去培训，怎么去整个流程，我是太清楚了。所以我就换了一方向之后，我就想说想去把这个东西复制到中国来，让再去培养中国的一些艺人。但这样的话，我就忽然我就觉得有事做，我有安全感，有另一个梦想。偶像跟演员呢，很多地方其实是相似的，比方刚才像怎么走红啊，怎么被人取代啊，怎么训练。但有一个区别是什么呢？演员呢，如果你是真正的演员呢，他其实心中会看到什么是最好的演员，自己跟这个中间还有多少距离，
以及自己一生怎么来追求。偶像呢很难有这么一个标杆的。偶像的，当然你也可以说他的，我的粉丝一百万，他的粉丝一千万，但是你心里都知道，这一千万不代表比我一百万好十倍，哎，对不对？所以偶像这个东西，他没有一个客观的标准，所以人心就不定啊。你一生的奋斗目标，你不像你唱京戏的，比方说我学梅兰芳，那我梅兰芳在那里，我就一慢慢的学了。嗯，偶像不一样啊，所以这个偶像这个东西非常容易上去，但是也非常。很不稳，因为我之前我也说，我说我不想做一个很高的一个这么粗的一个小树，我可以做一个很矮的这么粗的一个木桩，我觉得这个更扎实，让我更安全。所以啊，你别看他比我年轻，我在他身上学了这一招。你比如说，你像我可能也会担心啊，做比如说做主持人，对吧？哎，那总有一天人家不喜欢看我主持节目了，那个时候怎么办？不安全了吧？安全是什么？要自己的把自己的道啊拓得更宽，我呀培养主持人，你们再你活的主持人，我培养出来不是是吧？对，主持人学校，把有限的对收徒弟，对，把有限的生命融入到无限的为人民服务之中。其实你除了主持，你可以当教授呀，去教人家怎么。去演讲这种，我就跟你说，这很多的。这人韩老师现在就是在这样做呀。嗯。你比如说，人家跟你一样，你们都是跳舞出身，一个是湘潭芭蕾舞是吧？一个是中央民族舞啊。人跳舞出身，现在这个年过三十了吧？嗯。他现在要做一个很大的一个跳舞的节目。嗯。就是这也是好像也是优酷的，叫这就就是这就是街舞。这就是街舞啊，那他做什么呢？他做导师，对，我做一个队长，就是来选队友，完了让队友成为冠军，就这样。你看，这不是发展道路，全给小鲜肉又多了一个斜杠，又多了一个斜杠，对，为这个前赴后继的小鲜肉指明了未来的方向啊，韩少厉害厉害，来，我最后给你们秀一段他跳的最炫的那个舞技啊，咱秀一段。非常重要的元素，自恋，就是一个男性的这个。你觉得啊，韩庚，我问你，水仙子，如果像培养他们这些小鲜肉的，那就只有是杰尼斯事务所。聊完这回圆桌派，我跟韩庚都挺开心的。我跟他呢是在圣彼得堡啊初次相遇，巧了，不刚说让我们找流量明星吗？我就碰上一个，可是真请啊，我这一肚子小肚鸡肠。一个是人家肯不肯来呢，二一个来了能不能说呢？再一个我们说这话题，小鲜肉，他当年那么火，可现在是30多岁的这个宝鲜肉了啊，那人家说了会不会得罪人家？不得罪人家，我会不会得罪他的粉丝啊？所以一肚子小肚鸡肠。但是聊完了，哎呦，我们都放松了啊！我跟韩庚说，我说你真是挺爽啊！我也算知道他的粉丝为什么喜欢他了。这东北话讲啊，实在人啊，这个像他说的一样啊，他都不会被粉丝的意见所绑架，一路按照自己的节奏在跳舞。这么多年啊，一关又一关，不断创造新成就。哎，这就正扣上我们赞助商那口号了：新锐界，新成就。要说我们这赞助商啊，真是长情，
从去年到今春呢、啊，跟我们圆桌派啊福特锐界是一路相伴，共同成长。所以我得感谢长安福特锐界，因为你的支持，才有了我们这回宾主尽欢的圆桌派。这世界很酷。